吸引大王的甜言蜜语，还是留着跟别的姑娘说吧。姑娘，善良美丽的后族女孩，就应该配得上草原上真正的贵人。你跟我在一起，就是皇族和后族最完美的结合。哦，这个是我从南国找来的耳环，我觉得跟你特别相称。不必了。 吸引大王之前在射柳大赛上做的那些事，我看得一清二楚。别的话也不用再说了吧。姑娘，我是一片真心。我已经说了，吸引大王，我还有事。吸引大王。 你刚才在跟我大姐说什么呢？哼，是啊，我问她美丽的乌骨里在哪儿，可是你大姐就是不告诉我。我大姐她平时就是管我们很严的。你找我干什么？我想把这对耳环。 送给我仰慕已久的姑娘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荣幸。这是送给我的？不然呢？我以为是送给我大姐的呢。这怎么可能？你大姐也很好，但不是所有人都喜欢她。我就只喜欢既率真又可爱的姑娘，就像你一样。 你喜欢我呀？我在人群中看到你第一眼，就迷上了你。你身边的所有女孩子，都在陪衬你的美丽，就像天上的星星，在衬托一轮明月。你说的真的吗？我给你把耳环戴上。 请草原上最美的姑娘跳支舞吧。今晚我真幸运，能够跟最美的人一起跳舞。